山东聊城的大哥订购了一台 CL1804长力的拖拉机哈，大家看一下国四车型，去完补贴的，这款是高配款的车型哈，前后满配重，徐州甲字轮胎，后轮可调，搭载潍柴发动机。大家看一下哈，这个车整个车身的长度在2.3米，然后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2.4米的这个道路救援车，整整好好装得下哈。这个车的重量在5吨多的重量。